今天巡视到此，有何公干？我们接报，江老板的仓库是雅典娜在上海的秘密实验室，藏有博士失窃的实验品种，我们特来查处。这怎么可能呢？啊，什么失窃的实验品种啊？我是闻所未闻呐！哎，再说我这儿更不是什么秘密实验室了。东少啊，您是知道的。 这几年我一直跟小田秘书长合作做生意，我干嘛要放着很好的日子不过，去偷窃什么实验品种啊？啊！我也不明白，这个就要问江老板你了。这，搜吧。哎，水建斌，自己搜，哎呀，放养，放养，快点！我的货呀，我的货呀！你们胆子也太大了啊！东少，你们连小田秘书长的货也敢砸呀？啊！啊，大人，这是我们从仓库发现的。 你知道这是什么吗？这我怎么知道呢？这个是鸦片。我知道小田秘书长平时在生意上面很照顾你，所以你就假借他的名义私藏毒品、贩卖鸦片来回报他。东少，这绝没这个意思，绝没这个意思啊！东少，您看方不方便借一步说话？干什么呀？想贿赂我是不是？告诉你，我可是奉公来查案的，你要是贿赂我，你就是罪加一等。行，哎呀，东少没有这个意思，绝没这个意思呀！长官，这是仓库里找到的实验品种的器具。江老板呀，江老板，贩卖鸦片我也就不说你了，这个怎么解释？这简直就是栽赃陷害！我根本就没有见过这种溶液，我也不知道它的用途。你说我偷它干什么呀？哎，东少，看在朋友一场的份上，你稍等片刻，我把小田秘书长找来，向你解释清楚，行吧？把所有违禁物品给我抬出来，当场销毁。实验品种带回去化验。这儿，查封。哎，这。 老板，怎么了？你们还愣着干什么？赶快给我打！打！游戏开始。江老板，琉璃子小姐，怎么和日本人打起来了？是那个纳兰洞，他不分青红皂白，带着大批的日本人闯进我仓库，还打死了我的兄弟们，要查抄违禁物品。
你们能不能放了我再比试下？你走！你为什么不分青红皂白就打我？你干什么把人家仓库给炸了？你没看见仓库里面全是鸦片啊？什么？江老板贩卖鸦片吗？是，气死我了！你简直……赶紧去找陈诺，他被小田追杀呢。等我，小田在附近。陈诺为了引开他，故意被他发现的。放心吧，陈诺会安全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小田马上就会到这儿来。这个仓库的幕后老板就是小田。你们去那边找，你们去那边，快点！刚才的爆炸声是从江氏仓库传出来的。哎，是天区左手边第一家那个江氏仓库吗？就是那里。我听说江老板财大气粗的，仓库里养了20多个打手。那你说他仓库怎么还能被人炸了呢？好像说是日本人来炸的。哎，那我怎么听说那个江老板是给日本人做事的？这我也听说过呀。我这分赃不均，得罪了日本人吧？哎呀，这仓库人报告，什么都没找到。你说他那仓库怎么还能被人给炸了？你们2个到附近的仓库再找找，我去天区再走一下。是。这才是搞的，一般不见这样。别这么说，这么多日本人要是被他一顿惊扰，是吗？这样，我也不知道，我刚过，可能得罪人了吧？得罪日本人了？没那么多人在外面站着，为什么不进去救火？先生，那里面死了那么多日本人，而且我们也不知道是什么情况，我们谁也不想进去惹祸上身呢。就是，就没事。江老板，那拦住他！江老板，江老板！纳兰让我先回来报告情况，他自己去追雅典娜的成员了。雅典娜的核心成员到了几个？2个，都蒙着面。因为当时交战双方的间隔距离比较远，所以没看清楚他们的样子。幸好，当发现他们在转移试验品种时，纳兰和我追了出去，不然发生爆炸的时候，我们俩也会被困在仓库里。为了消灭敌人，宁愿引爆实验室。共军确实干得出这种事儿。不过，我现在担心的是纳兰的安全。你应该跟他一起去的，这样万一有什么事，也好有个帮手。是他说自己一个人能应付得过来，他怕时间耽搁得太久，大佐在领馆酒后，所以才让我回来先报告。大佐没有其他事儿的话，我先回秘书处了。
去吧。纳兰东呢？他是奉了你的命令，去江氏仓库的吧？秘书长这是怎么了？冲过来招呼也不打，张口就是江氏仓库。你知不知道，江氏老板是我多年的朋友？我赶到现场的时候，只见到他最后一面，那时候我才知道是纳兰东带着士兵干的。你多年的朋友？那你的朋友有没有告诉你，他暗中跟雅典娜有来往？他的仓库用来改成了雅典娜的实验室。这怎么可能？2名雅典娜核心成员趁乱带走了实验品种。纳兰军就是因为去追他们，所以到现在都没有回来。你要是不相信的话，可以去问问琉璃子，他就在现场。是的，秘书长大人。我回到码头的时候，发现你们都不在了，就去找你们。经过江氏仓库时，也参与了枪战。我亲眼看见2名雅典娜成员带走了实验品种。那又是谁把仓库给炸了？当时我们看见雅典娜的成员带着实验品种跑出仓库，我和纳兰都追了上去。刚追到门口，身后就发生剧烈爆炸，所有士兵都没能出来。所以情急之下，没有看见是谁引爆了炸弹。秘书长现在相信了？我倒想问问秘书长，带着军部的人去码头干嘛？大佐，刚接到报告，西岐贸易行的艾老板失踪了。什么？跟我来。嗨。对不起。大佐问我为什么会在码头出现，我只好告诉他，令你为难了吧？没有，反正他也查不到什么，随他怎么想吧。为什么江老板的事儿令你这么不高兴啊？这件事我还是觉得有些蹊跷。明知道雅典娜跟我们是死对头，江老板怎么会跟他们有联系？也许他是被胁迫的呢。等我忙完另外一件重要的事情之后，我会亲自去查的。还有什么重要任务啊？陪你去百乐门见玲姐，商量我们的婚事。玲姐，这些礼物是我和琉璃子亲手为你挑选的。啊，谢谢。可无功不受禄，我怎么能接受这么多礼物呢？玲姐，你养育我这么多年，虽然我一直叫你姐，但是其实在我心里，你就跟妈妈一样的。现在，我要跟小田秘书长结婚了，希望能得到你的祝福。你要结婚？怎么这么快？已经决定好几天了，因为前一段时间比较忙，所以到今天才带琉璃子过来，回来再商量我们的婚事，也算是我正式拜会玲姐。琉璃子已经长大了，你决定的事情自然有你的道理，我就不多说什么了。你们准备怎么操办这场婚事？我想呢，就按照中国人嫁女儿的风俗定个吉时，到时候呢，我在百乐门迎娶琉璃子。至于宴会呢，就设在琉璃宫。到时候我会把宾客的名单交给你。至于需要多少人手、什么布置、花费多少，玲姐尽管说。那你们准备什么时候举办婚礼？我们准备3天之后。这么快呀？会不会太仓促了？不会的，玲姐，这几天我会和秘书长把需要置办的东西送来，3天时间足够了。秘书长，时间差不多了。玲姐，真不好意思，我还有公务在身，我要先走了。至于婚礼的事情，就有劳林姐您多多费心了。那是应该的，
秘书长公务要紧，您就请便吧。我再陪林姐说会儿话，待会儿我自己回去。那好，你多陪林姐，我先走了。去吧。小姐，你为什么突然就决定和小田秘书长结婚呀？因为有些事情迟早都要发生的，刻意拖延没有什么意义。你是说小田他逼着你结婚？没有，是我自己愿意的。这是为什么？你爱他吗？你这样东少怎么办？你们不是千辛万苦才在一起的吗？你让他怎么接受这事实？孩子，这些年来，虽然你不明说，但玲姐知道，你跟日本人是势不两立的。从我第一次见到你，你那种坚韧的眼神，就告诉我，你绝不是普通人家的女儿。所以这些年来，你暗中跟日本人作对，我从不制止。你借着琉璃宫之便去接近他们，我只当没看见。甚至前阵子你说有事情要离开琉璃宫一阵子，我也由着你去，因为你聪明能干又有主见，你决定的事情一定有你的道理。但孩子啊，结婚这不是儿戏呀，这关系着你一生的幸福。不管你想借着跟小田结婚达到什么目的，但这种牺牲不值得。别哭，林姐，这些年来你对我的包容和疼爱，早就超过一个妈妈对女儿了。即使出了青山的事情，你对我从来都没有一句责怪。可是我不允许自己再牵连琉璃宫，再伤害你了。我有我的使命，我去做的事情，我自己承担后果。你让我离开琉璃宫吧。傻孩子，母女之间还说什么牵不牵连的？我就是担心你只考虑到外在种种原因做出了决定，却唯独没有考虑到你自己，将来你会后悔呀。不会的，我不会让自己后悔的，没有机会后悔了。丫头，要不这样，咱们先找个借口缓一缓，好吗？我们找东少来商量一下。不要，我不要让他知道这件事情，求你了，林姐，你帮我保守这个秘密，直到结婚的那一天，好吗？这怎么可以呀？我舍不得。丫头啊，再说，你结婚这么大的事情，就算我们不说，东少他还是会从其他人嘴里得到这样的消息的，我们怎么可能瞒得住啊？不会的，小田、深谷、宫下，他们个个都不想让他知道这件事情，他不会知道的，你别担心。这怎么行啊？谁来救你呀，我的孩子？谁来救你呀？什么事儿啊？欧阳长官，有位琉璃子小姐来找您。快叫她进来。是。你好。请坐。坐。看起来很忙的样子，都累得憔悴了。自从我升了治安部队管带，陶市长就把所有事都交给我吧。瞧你，大权在握，日理万机的样子，这不都是你想要的吗？终于做到了。你过得还好吗？你怎么瘦了？挺好的，可能是最近事儿多，累的。河东过得开心吗？开心。你呢？我挺好的。我今天来是想看看无痕，
你们俩怎么样？他好吗？他身体有点不舒服，回老家休息了。生病了？生什么病啊？就是腰扭伤了，没事，回老家休息一下，不用担心。你好好带他，那样我才不担心。我会的，他现在生活的地方又安逸又和平，不会再有别人欺负他。那我不打扰你办公了，我先走了。哎，问完无痕的事情你就走了？给我点时间，我带你去个地方。我今天没空，下次吧。我恳求你，就一会儿行吗？喜欢吗？这是你和无痕的家。这是我为你准备的家。这个洋房不大，但这里的每样东西都是我亲手为你布置的。我想，也够我们跟小孩一起住。撤？你怎么会到现在了还有这种想法呀？我们俩早就结束了。你好好的。琉璃子，别走，我不相信你会这么狠心。难道你已经忘了我们之间开心的日子吗？你就忘了咱们的约定了？平平淡淡却幸福美满，难道这些你都忘了吗？你别这样，撤！你放开我！还是因为都，他这个人根本不值得你一往情深去爱，他还和深谷搞在一起，你要被他欺骗到什么时候你才能清醒啊？放开我！不是你想的这样的，撤！我即使今天不和东在一起，都不可能跟你在一起，因为我们俩不是同一个世界的人。你所做的那些事情，我能理解，每个人在追求理想的途中都会有不同的方法和手段，但不能不择手段。我爱你，不管要付出什么代价，我都爱你，你懂吗？我求你，停止，到此为止。我求你，不要再见面了。琉璃子，我知道我是没有资格，但我求你答应我最后一件事情，可以吗？我想为你画一幅画，这样至少在没有你的日子里，我还能看见你的身影。纳兰少爷心情不错嘛，还在湖边拉琴呢。叫我来干嘛？从我的琴声里面，你应该已经听出来了。自从被你骂了那么多次之后，我已经没有那么情绪化。你想我了吗？少来！我想你了。我跟深谷真的没什么。我那么爱国的一个人，我能去喜欢一个日本人吗？啊，傻子都能看得出来我在套取情报呢。你说我是傻子啊？你不傻，
你傻能跟我在一块儿？好了，以后别随便跟我生气了，好吧？哎呀，现在毒剂实验室的事儿也解决了，我们又处理一个转核心碱的奸商。现在除了密码本的事儿，其他的都很顺利。哎，但是最近我们又有了新的美女，可能能从小田的口里面套取密码本的情报。再努力一把。你的事儿都办妥了，无忧无虑了，所以就有时间老欺负我了，对吗？又不许你老跟我发脾气，明天多凶，你知道吗？我哪能跟你发脾气啊？我那是在跟我自己发脾气呢，真的。以后啊，我一定会好好对你的，我会把我所有的时间都用在你的身上，一定让你幸福。你骗人！我怎么会骗你？你有那么多的事情要做，你的世界那么大，你哪有时间理我呀？要是有一天我离开你了，时间长了，你会不会把我忘了？忘不忘我不知道，但是我不会让你离开我的。那就算我们能够在一起一辈子到老，那也有一天会有人要先离开这个世界呀。不管到什么时候，我们俩都会在一起的。我不会让你一个人离开的，即使真的有那一天，我跟你一块走。真的？真的。你又骗我？那你不管你的特战队了吗？特战队，我们那时候都七老八十了，如果他们还跟着我的话，我们就打包一块把他们带走。到时候我们再生一堆小特战队啊，好吧？你今天心情不错，这是你最喜欢喝的咖啡。真香，不过以后都得少喝了。为什么？因为咖啡是刺激性的，对孩子不好。你说什么？我说我怀孕了，你要当爸爸了。孩子，我快有自己的孩子了。夏，我真的不知道该说什么。我会当父亲了。我刚想了，我要给我们孩子一个最正常、最平安的生活环境，让他成为世界上最幸福的人。就我们3个，一家3口。一家3口，不行，我不能放弃琉璃子。这什么意思？你让我以后怎么跟我们的孩子交代？难道你让我告诉他，他爸爸心里还有另外一个女人吗？你知道这样你的孩子会怎么想你吗？更何况，他不属于你，他有他自己的爱人和生活。你这么一味付出，到最后你会一无所有的。一个不属于你的女人，根本不值得你为她这样守候。你应该守候的是一个一直在身边陪伴你的女人。夏，我可以给你置办房子，让你和孩子一起住。我也可以给你一笔钱，让你和孩子丰衣足食。我可以给你我的所有的一切当做补偿。你知道这一切根本不是我想要的。我需要你一心一意对我，给孩子一个完整的家。别说了，我不能骗你，我的心还放不下，我不能背叛自己的心。如果你真的要让我选，我们可以分手。欧阳彻，为了这个女人，你连自己的孩子都不要了，太狠心了！我恨你！
来干什么？曾几何时，我们通宵畅饮，喝酒聊天，谈理想，谈抱负，怎么会这样，变成陌路人的样子？陌路人？恐怕不止吧。咱们俩还是仇人。你忘了你杀我姑父，你来找我，就不怕我杀了你？怕。但你姑父不是我杀的，你怎么就凭几个长相相像的手下，就认为我是杀人凶手？那简直是可笑至极。我知道我们俩是因为琉璃子的事情有了许多误会和伤害，可我们是男人，是兄弟，真的要为一个女人反目成仇吗？你来找我，就是要说这些。好了，我听完了，你可以走。我今天来是有另外一件事情必须告诉你，这跟我们的恩怨无关。什么事？我想拜托你照顾夏。什么？她怀孕了，她要生下孩子，我不在她身边，请你照顾她。你对她做了什么？说！是我对不起她，我没办法给她想要的。可是我不可能放弃对琉璃子的爱。如果不能跟她在一起，那么我跟死有什么区别？你这个混蛋！在说什么？这个混蛋！我打死你！杀了我也没有用，这样余夏会更痛苦。我什么都可以给她，就一样不行，那就是我的心。你这个无耻的混蛋！告诉你，你始乱终弃的抛去夏，还想要琉璃子重新回到你身边，你简直是痴心妄想！我告诉你，你马上把夏给我接回去，马上跟他结婚，否则我会让你知道什么叫做真正的生不如死！够了！你有什么资格来指责我？对夏始乱终弃的人是你，不是我。我从第一天开始我就告诉他，我的心里只有琉璃子。他知道我不爱他，是他自己心甘情愿陪在我身边走到这一步的。你才是朝三暮四、左右逢源的混蛋！你伤害了夏还不够，你还要欺骗琉璃子的感情，让他对你执迷不悟。在感情的世界里，爱与不爱没有对错之分，但唯一错的那是欺骗。这无耻的骗子，你竟然还有资格在这叫嚣！我今天来是告诉你他的情况，你愿不愿意帮他，那是你的事，不会改变我跟他之间的关系。这个是他的手帕，记得还给他。夜深了，你怎么还没睡？你不也是还没睡吗？怎么哭了？别这样，让人心疼。你什么时候也开始关心起我了？我一直都在，从来没有离开过。是啊，10年了，你这个朋友一直都没有离开。
看你哭的，眼睛都红了。好好睡去。灯。你这么折磨你自己，不也是折磨肚子里面的孩子吗？你也知道，他来找过我。那他说什么了吗？他是爱你的，他只是暂时不能照顾你，不能跟你在一起。但是有一天他会明白，他也会回来的。他还说什么？他让我把这个交给你，你会明白的。欧阳彻，说这么狠心，那么绝情，我的心都给你了，你却把他扔回来，说他粉碎，我做错什么了？我什么样的报应啊？夏，你什么都没做，这不是你的错，这不是报应，这只是一场劫难，一定会过去的，会过去的，好不好？我不信你！你是谁呀？你是谁？哪一个好东西？你杀了我的心！好，好，不让我这一起想死，我死给你们看！夏，夏，我死了给你别这样，夏，你别这样，夏，你别这样，是要做我也怀疑。夏，我求你了，别这样，长宝。夏，我求你，你没有错，每一个寻找爱情、追求幸福的心都没有错，甚至连他也不想骗你，他只是忠于自己的心，他也没有错。你告诉我，你错了。是老天安排错了，他安排我们4个人在错误的时间碰到了错误的人，我们一路走来，碰到了那么多的痛苦和劫难。如果一开始我们碰到的就是对的人，你碰到之澈，我碰到的是琉璃子，也许我们到现在都很快乐幸福。但是即便上天安排错了，我们怎么能选择去死呢？也许老天就是要故意给我们看，没有刻骨铭心的痛，怎么证明我们爱过？怎么证明这就是爱？上天在历练我们，要我们通过苦，认清什么是真爱，然后用我们的生命去好好珍惜，好好维护。只要生命有一天还在，爱就在，它没有走开，明白吗？谢谢你，你知道我们要离开，你知道我没有离开。谢谢你懂。
赵姐，你真的想好了吗？你不是已经决定放弃一切危险计划，跟大拉少爷一起过幸福的生活吗？是我太傻了，上了他的当，都已经不止一次了，现在是我应该清醒的时候了。你听谁说的呀？这中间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呀？他怎么会和余夏抱在一起呢？是我亲眼看见的，还有什么误会？这样，那他真是太可恨了。小姐，你那么爱他，他怎么老是和余夏深谷纠缠不清啊？这就叫本性难移，他就是这样的人。我现在除了对他死心之外，只有一件事情可以做。都快6点了，你准备好了吗？宾客们都到齐了，你要是准备好了，我们就出去吧。今天的酒喝的开不开心呢？开心。待会儿叫你更开心呢。野村先生小心啊，我开个房间啊。不用啊，我在这儿过夜，还需要开房间吗？哎，叫你们老板出来。太监，我们老板不在，您有什么吩咐吗？你呀，告诉他，我在这儿过夜，要不要开房间呢？不用不用。太监，楼上206房间，您的钥匙。看见没有？是野村先生，您就是面子大。到了。到位置了吗？到了，一切正常，随时可以行动。展平呢？等等，老大，我听野村说起小姐什么事儿？这么说，今晚是你顶头上司结婚了，这样你都可以不去啊？顶头上司又怎么样？还不是迷恋女色，娶了一个交际花。哼，还把宴会设在什么琉璃宫舞场，这倒和他交际花的身份比较般配啊。怎么小姐今天要跟小田结婚？请取消。总领事大人，总领事大人。小田君十分重视这场婚礼啊，安排的有模有样，该请的客人一个都不少啊。说明他是真心想娶琉璃子，而并没有把这件事情当成一桩任务。唉，
你先上楼去检查一下，确保这件东西完好如初。はい。琉璃子，你怎么来了？你不是应该在琉璃宫招呼客人的吗？我的新娘子，你好美呀！都是我不好，刚刚才工作完。来，我们现在可以走了。你怎么了？谁惹你生气了？是不舒服是吗？小田，我想问你一个问题，你要坦白的回答我。好啊，有什么问题问吧。10年前，井上将军的事情，你知道多少情况？你从哪里得知井上将军的事情？我和纳兰进秘书处的第1天，你就向我们介绍，你说这栋楼是一位将军为他的夫人亲自建造的，设计精巧，结构独特。我知道你说的就是井上将军。我还知道井上将军当年的处境非常糟糕，他因为一直反对侵华战争，常年受到排挤。到了22年头的时候，更被军部勒令停职查办。我也知道，井上将军当时已经意识到了自己的危机，于是他真正建造这栋楼的目的，是为了给他的妻子和女儿留一条逃生的后路。只是他没有想到，还不到当年的10月，军部就迫不及待地把他处决了。我说的对吗？你是当年失踪的那个井上千寒？是的，你没有想到吧？当年那个侥幸逃生的小女孩，今天会自己回来送死。其实我早就知道了，你是个有故事的人，只是我没想到你藏得那么深。直到今天我们结婚了，你才过来告诉我。千寒啊，你真不该回来。不管是10年前驻沪的海军陆战队，还是如今的上海宗领馆，所有跟宫下大人作对的，那都是一些以卵击石的行为。你这么说，是想为自己当年的行为找借口吧？你要是那么想，我也没有理由反驳。当年，在日本军部有规定，除了牵头人之外，至少要有6名日本军官的签名，才可以处置日本的大员。当时刚出任大佐的生谷，自然就是宫下大人的拥护者。他跟他的手下加起来至少占了4个名额。当时井上将军虽然被停职，但他的势力也不容小视。他的好友千叶少将宁可被终身剥夺将军衔，也不肯在请愿书上面签字。于是宫下大人就把矛头指向了我和他的女婿
清水安先生。接着说。你也知道，清水家在日本是武道大宗。宫下大人看重的是他们家训练出来的忍者。趁清水老爷过世之后，他就以联姻为名，把清水家的忍者通通收归囊下。清水安为人单纯，不想卷入争斗。自那以后，清水家就一蹶不振了。为了除掉井上将军，宫下大人强行在军部里设立秘书处，规定正副秘书长享受大佐的军衔。他又把清水安放到秘书长的位置，逼迫他在请愿书上签字。你说，宫下大人对自己的女婿都如此心狠手辣，当年一个被破格提升为副秘书长的我，又怎么能够跟他对着干呢？你说了那么多，就是为了告诉我，我全家的惨死都是因为宫下大人一人所为，与你无关，对吗？事实就是这样。各位尊敬的来宾，接下来让我们用最热烈的掌声，请出今晚的公主琉璃子小姐。琉璃子，我不想伤害你。如果你答应我不反抗的话，我可以保证让你安全的离开上海。但你要答应我，再也不要回来了。不必了。已经过了半个小时了，小天君怎么还没有回来？是啊，他很重视这场婚宴的，不会无故错过吉时。难道是路上出了什么事情？你让早川打电话回去问问。不用了，
刚刚已经打过了，小天君不在办公室，估计应该在路上。啊？知道自己心爱的女人在昨晚嫁给了别的男人，会很痛苦吧？哼，我倒是迫不及待的想看看纳兰东明天是什么脸色。既然闲着也是闲着，不如我们……我只是奉命来配合你做戏的。一旦纳兰东中计，我保你。
大家看看手表，现在已经10点钟了。敢问有哪位新郎在10点钟还不出现，让一位新娘在这儿苦苦相等的呢？是。所以我建议啊，今天晚上这个婚礼呢，取消吧。说取消就取消了啊！我知道，取消婚礼是一件很不吉利的事情，所以呢，我有一个建议。从今天晚上的所有的绅士里面选出一个品貌俱佳，又能呵护琉璃子的绅士，来完成这场婚礼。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总领事大人，我去找下小红军。坐下，你去找到小田，叫他立刻赶到琉璃宫来。若他不从，军法处置。哎，怎么才算品貌俱佳？又懂得呵护琉璃子啊？这个问题问得好啊！怎么才算品貌俱佳呢？今天到场的各位一定都是品貌的上上之选。可是我又在想，在咱们的百乐门，如果弄一场比武招亲，不太雅观吧？我有一个文斗的办法。琉璃宫是个美女云集的地方，等一下我们会请出所有的小姐，有意参加比试的绅士可以一一下场，掩面与众位小姐握手。真正懂得呵护琉璃子的有缘人，一定能闭着眼睛从芸芸众生之中把她认出来。唯一的规则就是，比试者只能与众小姐握手，如果有其他接触或者交谈，就会被取消比赛资格。真是太可惜了，都没有摸出来。要不我来试试？
你不是一直不相信我吗？现在相信了吧？只有我，注定可以握到你的手。琉璃子，嫁给我。别哭了，哭什么？应该告诉我。好好休息吧。这里是我们家最隐蔽的一套房子，不会有人到这来打扰我们的。我真想不到，我们会是这样子举办了婚礼。我答应你，我欠你一个正式的婚礼。等我们的任务完成了，我带你回东北，见我的家人，当着他们正式娶你过门。这我媳妇儿都要见公婆的呀。谁臭浪不要脸？你怎么知道我愿意跟你回去啊？过了今天晚上，全上海的人都知道你就是我的女人了。到时候你能不去吗？绑也要把你绑去。你敢？要不现在咱比试比试，谁能把谁绑住？来。你看你，最近瘦了那么多，小天逼你嫁给他，别人不跟我说，你为什么要瞒着我呢？你知道我有多担心你吗？今天把你抱回来，我都不敢太用力，我真的怕伤到你，哪敢跟你比试啊？对不起，让你担心了。小天的事，我不知道该怎么跟你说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都过去了。但是以后有什么事情一定要跟我说，不能瞒着我，好不好？好，以后再也不瞒你。以后我们就像你说的那样，不欺不瞒，彼此信任，简简单单的爱一辈子，好不好？你知道吗？在我们东北有很多皇族和以前的旧臣，他们还在沿用以前的旧制，儿女娶嫁的时候讲究那些三书六礼，所以到时候你可能会嫌麻烦。但没关系，我现在就能想得到你穿我们满族的衣服，一定是最漂亮的新娘，而我一定是最幸福的新郎。傻瓜，怎么还哭了呢？多高兴啊！因为终于能和你在一起了。好了，你还受伤了，要好好休息，睡觉吧。你也早点去休息啊。我在这看着你睡，不许反驳。真霸道。好吧。乖了。
跑到这来干什么？又想一个人离开吗？东，我想回去琉璃宫看看玲姐他们，我怕经过昨天晚上的事儿，宫下会迁怒于琉璃宫。得罪领事馆的是我纳兰东，他怎么会迁怒琉璃宫呢？你不明白。总之，我去就回。我不明白。昨天晚上我们才说好的要不离不弃，互相信任，今天你就要一个人离开是吗？我没有瞒你，我只是看你睡得很香，就没有吵醒你。我先走了，放开，跟我回去。小心！真的想离我而去吗？这儿都没有栏杆儿。你没看见那边那个伊布林的巨石吗？什么意思啊？是梅林的名字吗？我爷爷，他造这片梅林之前，把这儿留了一片空白。他要警告世人，为人处事要时时自省反悔，因为是非善恶往往在一念之间，就像梅林这片悬崖一样，一步的距离就决定着天堂和地狱的差别。他想规劝人们，在将行且行之间，回想你的初衷，或许你就能做到灵台清明，而不是悔恨莫及。爷爷真是有大智慧，可惜我没有能够早几年认识他。爷爷走了，可是我得到爷爷的真传了。那如果刚才我已经不在悬崖边上，而是掉下去了，你会怎么抓住我呀？不管到什么时候，我都会奋力一搏，把你拉回来。如果真的距离太远了，我就从天堂跳下去，陪你一块儿进地狱。早川，你是什么时候发现小天君被杀害的？今天凌晨快3点的时候，我顺着琉璃宫回领事馆，这一夜也没有发现秘书长，然后我就到秘书处来看一看。当我走到楼梯口的时候，看见士兵死了一地，密密麻麻全是，非常的可怕。我就想到了秘书长，然后到楼上，就看到了现在这个样子。千叶博士，请你告诉我，秘书处整栋大楼的勘验工作，你大概需要多少天？这个大楼里面，除了当值的人员以外，
所有士兵都死了。现场工作量那么大，我想大概要3、4天。还有，我需要帮手。这没有问题。早川，立刻给我加派人手，过来帮千叶博士的忙。嗨，这个你要记下。啊，在这儿。千叶博士，按照您的经验，小田的死亡时间是什么时候？从小田的尸斑来看，大概死亡时间是在昨天晚上的7点到10点。7点到10点。这段时间他没有时间作案呢。神谷大佐，你是不是发现什么问题了？领事大人，我刚刚发现藏在小田军壁橱里的枪械全部不见了。你是说黑龙会从上海各个堂口搜来的改造枪支？是，那是我们查找民间改装高手时搜集的证据。整个领馆中，没有几个人知道武器藏在哪，所以我想，凶手一定是小田身边比较亲近的。